大家好，我是扫医生。真正顶级的有钱人到底是如何让自己世世代代都可以永续财富的呢？这部影片绝对会颠覆你对理财的价值观，因为97%的穷人接触到的都是教你什么如何省钱啊，如何投资啊，让钱滚钱、利滚利的方法。而我告诉你，真正的富人都不玩这个的。什么股票、房地产、保险、基金等等的这些呢，到头来都是没有用。如果你有1个亿，有一天你驾鹤西去了，挂了，你有一半的钱，也就是5000万，就会先被你的另一半，也就是你的老婆分走，你的那些房地产、股票，通通都要被分走。那么真正有你血统的2个子女呢？你以为每个人都可以平分这生下来的5000万，也就是每个人2500万，对吗？不对啊，这5000万还要分3份，你老婆还可以再拿1份，也就是说每个人只能拿1666万。这样下来呢，你的老婆就分走了你6666万。OK， 你刚在天堂3天，你老婆就找了另外一个男人嫁了，这个男人呢姓王，是你的管家。过了1年，你前妻替那个老王又生了2个小孩，但不久你这个前妻也去世了。那么请问你前妻的6666万，老王有没有资格去继承呢？老王的子女有没有资格去继承呢？有啊，对吧？如果你的前妻在世之前写了一份遗嘱，把这笔遗产都交给了老王的一家，你的子女呢1分钱都拿不到，这可以不可以啊？可以啊，对吧？也就是说，你干了一辈子都是替你的管家老王干的，你大部分的钱都分给了老王和他的子女。最可怜的是你自己血脉的2个子女，女的如果跟女婿离婚的时候呢，女婿又可以分走你888万了。而你的儿子呢，他没有我们富一代白手起家创业的经历，他根本没有财商，没有智慧，所以很多富二代都去搞什么金融投资，其实这还不如他们每天花天酒地。我身边真正败家的根本不是每天去酒吧包台，身边有几个女人的富二代，因为老实说，每个月随随便便拿个几万美金养着他们，对于一个上道的老板父亲来说呢，都不算什么的。你想一下，几个亿的资产，每年如果光拿利息呢，就有上千万了，吃喝玩乐根本不算败家。我们最怕的就是富二代，他没有能力，却非常的上进，天天到处去搞什么金融理财、乱投资啊，那我们的家业可能几分钟就没了。那不要说富不过3代，1代就可以给你干完了。所以你有钱了又怎么样？钱都会被越分越少的，是不是这样呢？那怎么办呢？你会发现刚才说的这些都只会发生在电视剧或者没有财商的暴发户身上，基本上真正的富人都不会遇到这样的情况的。为什么呢？因为无论是马云还是比尔盖茨等等，他们都会把大部分的钱买了一项少有人听过的资产，直接让他们立于不败之地，就叫做信托。信托这东西呢，直接帮你解决了金融危机、公司破产、负债、离婚、遗产等等的风险，而且还会帮你自动无脑的赚钱，可以说是真正富人的基本配置。那么到底信托是个什么东西，怎么用的呢？先跟我连接起来，为这部影片点赞，接受我祝福你早日达到财富自由。然后这个频道是专门培养老板、投资家、有钱人的。如果你不想要再错过这些资讯，你可以跟其他接近50万的兄弟姐妹一样，免费的订阅我的频道，然后开启小铃铛。首先，在以前的英国啊，你再有钱，你的财富都是伟大的国家的。比如说，你的儿子要继承你留给他的土地，你就要付非常高昂的土地继承税。像现在日本也是一样的，很多人都不去继承父母的房产，因为这个子女没有钱去付这笔继承税。那么当时的英国呢，很多人都有宗教信仰的，他们相信活着要多奉献，死了以后才可以上天堂。所以很多人死之前呢，都希望把土地财产全都奉献捐赠给教会。那么越来越多的土地都会到了教会的手里，教会甚至可以说富可敌国的时候呢，那国王就不愿意了。本来宗教在统治者的眼里面就是用来整顿人们的思想，减少社会犯罪的管理方法，现在居然威胁到我的位置、权利还有财富，那不好意思，我立了法，如果没有我的同意，把土地转让给教会，那么就会立即没收。最重要的是，你的土地财产只能够留给你的大儿子，
就算你大儿子脑子不好使，你也不可以留给其他小孩，那怎么办呢？富人之所以能够成为富人，就是因为他们拥有财商，所以一堆富人就想到了一个办法，首先找到一个信得过的人，把土地等等的财富完全的赠送给他，然后委托这信得过的人把土地收租赚的钱，农场卖鸡卖鸭赚的钱都转让给我指定的受益人，比如说是我的女儿或者是教会，这个就是信托。富人就是委托人，被信得过的人呢就是收托人，而女儿的教会就是受益人，能够听懂吗？那么一开始说的，如果你有1个亿，你就可以找一家信托公司，把这1个亿完全的给了他，给了他之后呢，这1个亿就跟你无关了，都是信托公司的了，因为拥有权是信托公司的。那么如果有一天出现金融危机，你投资失利要破产了，而且还惹上了一堆负债，那么追债的人能不能动这1个亿呢？不可以了，因为这已经不是你的钱了。这1个亿呢，信托公司会有一个非常专业的团队拿着它去投资，比如说1个亿每年产生10%的利润，也就是1000万，信托公司就会先收取管理费，比如说100万好了，那么剩下的900万就会自动的发给你指定的受益人。比如说今天你指定了你的子女成为你的受益人，那么假设你挂了，你的老婆1块钱都拿不到的，然后你的子女每年就可以拿到900万。听到这里，你可能会觉得不对啊，这钱白白送给了别人了，这不合理吧？所以这时候就会出现一个监管人，有专门的机构去帮你监管这信托公司，监管他怎么花你这笔钱，投资什么。这笔钱虽然说是信托公司的，但今天信托公司的老总他想买一辆法拉利，他也不可以用这1个亿去买，能够听懂吧？虽然说这1个亿的拥有权是信托公司的，但是更多的是他帮你保管这笔钱，他不能够乱花的，他赚的只是你的保管费，然后你还可以加上一些规定，让信托公司帮你去执行。比如说你的受益人写了你的儿女，你制定了一条规矩，如果他们考上了哈佛、牛顿什么的大学，你就会额外在这1个亿里面奖励他100万。又或者今天你的女儿结婚了，那就直接从里面给出1000万的嫁妆。也可以说，如果你今天儿子嫖娼吸毒了，最重要的是他被抓了，那么他就会被停止5年受益的资格。这些规则呢，都可以写在一个叫做家族宪法里面，让监管人去执法。所以信托被我们称之为坟墓里面伸出来的一只手，就算有钱人将来死了，但我依然可以掌控这世界，对吧？今天如果我生了一个女儿，我怕她被骗，我就告诉她，如果有一天爸爸不在了，100年归老了，我留下1个亿给你。如果这1个亿作为遗产的话，有一天一个男的接近你，跟你结婚以后直接离婚，他就会分走你5000万。而如果我成立一支信托，你和你老公都可以作为受益人，享受这1个亿生出来的财富。但是如果有一天你老公跟你离婚了 ，OK， 这个女婿就会从受益人名单里面踢出去，他1毛钱都不可能拿到。这样就可以逼着你老公对你好一点，即便有一天爸爸不在了，爸爸还可以用信托来保护你，对吧？而如果我生下一个儿子，给了他1个亿，他没有经验，一下子全拿去创业投资，那一下子就可能花完输完了，那就没了。所以今天儿子想要去创业需要钱，可以的，信托公司呢就直接从这1个亿里面拿出1000万作为他的启动资金，他亏了最多也就亏1000万，那么让他尝试几次创业以后，如果还是失败了，那就不用再给他钱了，就让他当一个富二代就好了。信托公司呢每个月把投资的利润分给他，这钱就让他随便花，用力的花，你花完了，这钱呢下个月又会再来的，对吧？他唯一的责任就是传宗接代，如果你生不出小孩就不给你钱，对吧？如果他生出来的小孩足够的聪明，需要创业，那就再从信托里面把钱给我的孙子，能听懂吗？再来就是如果你偷偷在外面生了2个私生子，这2个私生子呢都不能公开，对吧？所以从法律上，如果你挂了，这2个人要继承你的财富，要经过很大一番的周旋。这时候你就可以成立一个信托，这不但可以把受益人指定你的老婆为你生的小孩，还可以指定给外面的私生子。事实上，我认识很多的老板都是这么干的。而我知道美国现在有很多的信托，
它不光只是给受益人打钱，它里面呢还有非常专业的业务，比如说它有一个部门是专门教你的儿子投资做生意的，还有一些部门呢是专门把你的小孩安排上顶级的名校，还有一些呢是负责你父母健康的。信托它可以帮你处理日常生活里面各种的琐事，比如说英国的皇室，他们整个家族成员的教育、健康、住房和慈善等等的方面事务，都是由信托公司来处理的。这些家族信托的员工呢，也不是普通人，他们通常都是具有高度专业能力和经验的人才，比如说资深的医生啊、律师、会计师和投资大佬等等。你比如说 Blackpink 的演唱会门票很难抢，对吧？这些信托里面的专家不但可以帮你抢到，而且还可能是前排 VIP 的位置。就是信托提供一堆高端人才的阵容去为你服务，目的呢就是让你觉得很舒服。所以马云曾经说自己不喜欢钱，很多人都去笑他，这是因为穷人一辈子都不能够理解富人的世界，人家已经把钱变成一个可以为他服务的机构，他真的不需要去碰钱的，想要什么机构都会帮他去买，遇到问题了机构就帮他处理。而对于一无所有的人来说呢，你想过现在或者等到你挂了以后，你今天空手建立的资产还会源源不绝的为你和你的子孙带来大量的被动收入吗？我告诉你，今天你只需要制作一部影片，而这部影片10年以后还有人在看，那么你就整整赚了10年的被动收入。粉丝将会是现在和未来最大的资产，因为当你掌握粉丝，你就是掐着商人的脖子，他们需要曝光产品就需要找你合作。而为什么我和我的弟子可以在全世界大公司裁员、银行倒闭、股市逼市崩盘、疫情实体生意做不下去的时候，年赚7位数美金呢？就是因为我的弟子在危机里面看到的不是危险，而是机会。通过自媒体建立了一个让客户追着我们跑的生意。我们玩的是 YouTube 有25亿人，如果每个人给你1块钱买你的产品或者是服务，你就会有25个亿。而你现在有2个选择，第一是跟过去的人比，跟李嘉诚比10页；第二，跟未来还没有进入自媒体的人比，你现在进入，你就是第一批挖金的人，就很有可能成为霸占整个市场的垄断者。而你缺的只是一个在这方面真正有结果的师傅，手把手的带着你。我告诉你，其实创业是可以学习的，它也是一门科学，是可以复制和实践的。为什么呢？因为我已经把我们整套的商业机密和路径都归纳在一个培训营里面。我想要问你，你愿意为这个可以改变你命运的培训营付多少钱呢？这培训营的价值是300美金，但是今天只要你为这部影片点赞，我就教你这个朋友，你不需要300、200、100，甚至连1美金都不用。对，什么都不说了，免费的让你去看，还会送你礼物。所以赶快在影片描述上的第1条链接去报名。报名以后呢，可以先看完这部影片，然后再慢慢的看。所以呢，信托就是富人最喜欢用的理财工具，不是因为可以赚大钱，而是因为它跟你的钱完全隔离开了。而整个套路呢，就是你把钱变成是一家公司，这家公司的唯一任务就是让你开心，然后你的钱就跟你无关了，它自己开始运作了。假设你用1个亿买了一个信托，即便你破产欠债，法院也不能够动你这笔钱，因为法律上它不属于你的，完全是隔离的。你已经把它交给了信托公司，就算你不在人世，这笔钱也会按照你的意愿去运作。受益人呢，可以是你自己或者是你的家人。其实许多大的房地产公司呢，也因为做了信托而成功的复活的，因为它最大的好处就是把风险完全的隔离开。我有个兄弟老板是做房地产的，他身边的人都是鱼龙混杂的，什么样的人都有，他就很怕被人家绑架，然后他就做了一件事，就是在很早之前到国外把自己所有的资产都放到了信托里面去，然后他就开始不停的跟身边的人说自己买了信托。他说如果自己被绑架了，你跟我家人要钱，那没有办法，你只能够向信托公司要，但是信托公司呢，他们不会管我的，只会报警。所以你弄我绑架我的话，你就是自己作死，对吧？简单来说，真正的有钱人都是想办法把自己的资产弄出去，就算他们欠债欠到天上去，他们的资产也会完全的隔离开来，安全无忧啊。比如说你拿1个亿买了一个信托，即便你破产欠债，法院也拿他没有办法的，因为这个钱不是你的了。
是交给了信托公司管理的，你只是受益人罢了。这不仅可以保护你的财产，还不用交遗产税，是不是很棒呢？而且就算你死了，这笔钱也会照你的意愿继续的运作啊。而信托的另一个利器就是可以避税。大家都知道，在美国，如果你想要把财产留给你的家人，你就要面对巨额的遗产税。比如说特朗普的老爸，很伟大的企业家，对吧？人家有价值10个亿美金的财产，包括房地产啊、股票啊、现金、黄金等等，留给了特朗普。那么特朗普如果想要拿到这一堆财产呢，就得先付5.5个亿。但问题来了，这些都只是估值的财产，要变卖了才可能值这10个亿美金，不卖的话，现金可能也就1-2个亿。但是特朗普就要付人家政府5.5个亿美金，那怎么办呢？同样也是前任美国总统的奥巴马，他母亲去世的时候也遇到了55%的遗产税。他们做法就是搞了一个信托，然后找一个律师团队，还有资产的评估师，把资产的价格估值的非常的低，那税率就会大幅度的减低，省下来的税项就相当的可观了。而你的家人就可以像躲猫猫一样，躲在信托里面，天天的领钱，慢慢的把这笔钱领出来。比如说你写了一本像金庸一样的小说，或者是哆啦 A 梦一样的漫画，你就可以把这版权放进信托里面，让家人成为这受益人。这样不但可以躲过遗产税，但你的家人呢，依然还是可以很富贵的。而信托最重要的用途呢，就是对自己爱的家人负责任。就好像香港一大歌后梅艳芳，她非常的爱她的母亲。当年她知道自己患了癌症之后，就希望把自己一辈子赚回来的钱都留给妈妈。但她非常的清楚一件事，就是她的母亲是一个赌徒，她可能会在娱乐城把钱全都输光的。这样的话，她就算再有钱，不还是不能够照顾她的母亲到老吗？所以梅艳芳就找了汇丰银行的信托部门，成立了一个信托，规定每个月给她母亲7万港币的生活费。这样不仅保证了她母亲的生活，也避免了她妈妈把钱全都乱花了。但她的母亲知道了以后，并不是很满意，她觉得7万太少了，想要打官司把钱拿出来。但是没有办法，这钱虽然是梅艳芳赚的，那已经不属于她了，已经转移到信托公司。所以她母亲无论怎么打官司，都只有输的下场。也就是因为这样，信托才完整的执行了梅艳芳的心愿。我们的股神巴菲特就曾经说了一句很有道理的话：当你给你的子女一笔遗产的时候，你要让他们觉得自己什么都能够做，但又不能够太多，让他们觉得什么都不用做。你自己去慢慢品一下这段话，你就会真正的感觉到什么叫做人支配金钱，而不是金钱支配人。所以当你每天起早贪黑的工作，你去求神拜佛，希望可以提升你的财运，但如果你的薪水都可以预见的时候呢，你又怎么样可以得到额外的收入呢？所以很多人觉得自己唯一发财的机会就是中彩票，比较理智一点的就是下班以后多找几份兼职，这样最起码是真的可以每个月多赚一点。但是你想过吗？你这些辛辛苦苦赚来的钱，有一半就要分在房租上面，但如果你不搬出去住，还要跟你的父母去住，你就会被认为是啃老，还可能会有2代人之间的纠纷。而当你有了小孩，他的尿布要不要钱，奶粉要不要钱，读书要不要钱，别说1年去一次旅行了，你周末带他去吃一顿大餐，买一对贵一点的球鞋给他，你都不舍得。那么你知道为什么你会一直停留在这样一个轮回里面走不出去吗？因为你的努力跟你的收入不成正比啊。你过着你以为安稳，但实际上你只是勉强生存着，并没有真正的生活。而要逃出这轮回的方法，就是必须要去创业，从副业开始，借互联网的势，利用它比病毒更可怕的传染特性，瞬间的建立一个属于你自己的品牌。你可以一夜之间让超过100万的人认识你，然后让10万人成为你的粉丝客户，瞬间的改变命运。而整个过程可能只需要你制作一部影片，这个就是 YouTube 创业的威力。而且当越来越多的人成为 YouTube 的观众，你就会更加容易的成功。那么你可以自己慢慢去摸索，可能就死在了摸索的阶段。你也可以像我其他几千名弟子一样，走进我们创业商学院的大家庭。我会直接告诉你一个可以复制的系统，就算你没有接触过营销、自媒体创业等等，就算你完完全全是一个新手，你都可以跟我其他的弟子一样，去建立一个让客户追着你跑的自动化赚钱品牌。
我会把我创业所有的心法，还有一些方法，包括怎么引流、SEO， 把流量变成钱等等，完全的在商学院里面告诉你。我会在里面永久的带着你去创业。我们商学院就好像一个豪宅小区一样，今天你没有办法住进豪宅，你身边没有富人 ，OK， 我把所有已经是富人或者是潜在的富人都聚集在一起，有在创业的同路人，也有已经成功的老板、师兄师姐带着你，这个我认为是无价的。你很难在外面认识到这些高质的人脉，更有可能成为你的钱脉。那么好消息是，现在加入我还会私人送赠财富自由品书会永久会籍，你可以无限听我们团队为你拆解100本书的精华思维，还会有前期非常大的优惠。但是如果你错过了这优惠和礼物被我们团队取消了，那么你以后想要加入就只能用更昂贵的价钱进来，因为我们只会随着内容的更新而不断涨价。所以有兴趣成为我弟子的，一定要赶快在影片描述上的第2条链接加入。好了，有一个非常酷的例子，就是一位富翁想要在婚后保护自己的财产，但是又不想签婚前协议，因为这样很容易伤感情，所以他决定在维京群岛建立一个特殊的信托，让自己的财产在婚姻期间得到保护。为什么说这是特殊的信托呢？因为这个信托受托人是他自己，受益人呢也是他自己，他委托自己可以随时的管控这个钱，但是资产呢却不在他的名下。这样一来，万一他离婚了，他的配偶就只能从这信托里面分到一小部分的财富，而不是全部。但问题来了，你可以自己去管这笔钱怎么用，也可以做资产隔离。那这不就是等于钱是你的，当你出了问题了，我们也不能够动你这笔钱吗？其他的地方都不允许存在这样的信托的，但是维京群岛却允许这样的情况，它废除掉了这个规矩。所以你会发现，许多的富豪都在那边搞了一个特殊的信托。那么信托就集合了多种资产的特性，不但有人像基金一样帮你投资，也有像房地产一样每个月收租金的被动收入，更有像保险一样保护自己的财产不受未来可能发生的风险所影响。就好比你要去旅游，你会买旅游保险来保护自己，万一出了什么事，你的保险就会给你赔偿，让你减轻损失。同样的，建立这个特殊的信托呢，就是一种财务的保险，让你的财产在未来不受意外事件影响，从而保护自己的利益。但是信托是不是完全没有风险呢？这不见得啊。就好像你不懂投资，你把钱拿去买一个基金一样，你让基金经理帮你去选股票，帮你去投资，那这基金经理的水平呢，以及他信不信得过，这就是最大的风险了。比如说以前演艺事业，香港当年的电影是领头羊，培养了很多国际明星，这些艺人在他们整个演艺生涯里面赚的是盆满钵满啊。那这些人在演艺活动这么厉害，但不代表他们会投资理财，也因为如此，有一些商人呢就想到了怎么去割他们韭菜。他们打着信托的名义说这是国外最先进的理财产品，然后就忽悠他们买这个信托，告诉他们你拿1000万做一个信托，每年就会有8%的收益，那你每年就可以获得80万的零花钱了，而且这笔钱你可以拿1辈子、2辈子、3辈子，你的子孙都可以拿，你更不需要怕以后被税局查你的资产，也不用怕资产被没收的问题。但是问题来了，信托在国外是相对比较安全的产品没错，但里面最重要的是有一个可靠的监管机构，所以他们很多人都被忽悠了，去国外买了这样的信托，但是他们不知道这信托的监管人也是他们自己的人，所以这信托拿钱去投了什么？是买了股票还是债券，还是买了房地产呢？如果这些资产有问题，那么你的钱就会缩水，甚至是暴雷。所以一般的富人呢，他们都会招聘一些优质的人才来替他们管理一个信托。比如说马云有一个非常成功的家族信托，叫蓝驰资本，就是由他跟蔡崇信共同成立的。蔡崇信呢是律师出身，也是注册的会计师，还有著名的投行家。在他的管理下，马云的家族信托在去年成功的在美股的高点套现了，赚了一大笔钱。所以说这种水平是一般人达不到的。你想要你家族信托拥有一个好的收益，就要找到一个好的信托公司。那么信托有多少钱才可以做到呢？一般你有100多万的美金就可以在香港、新加坡、美国做了。有什么好处？我再归纳一下。第一，这100万美金呢，你每年能够拿到大概7%到8%的收益，这比起很多的理财产品的回报都要高的。
第二，这个钱是相对安全的，永远不会被败掉，但是你要找一个好的监管。好了，有什么问题可以给我留言，只要你们能在我今天说的内容里面找到一两句话是有用的，能够帮助自己的人生过得好一些，我就心满意足了。那么接下来的每周四8点30分，我都会继续分享关于成为富人、企业家、投资家、达到财富自由的免费信息。如果你不想要错过，我还是呼吁你订阅我的频道，然后打开小铃铛，然后无私的把影片分享出去。我真心的祝福为这部影片点赞兄弟姐妹们早日达到财富自由。好了，我们下个礼拜不见不散，拜。